现在已经出门了。亚东是一个边境县城，其实这个亚东县城啊，它像一个半岛一样伸下来，它被不丹和印度包围的。我们附近就是边境了啊！我感觉比拉萨、比日喀则那边就冷了，温度只有1-2度。您就在正要路上，继续行驶4公里。我们现在就是往下亚东那边方向开，那边往这个方向开其实是靠近印度边境那边的，我们就过去看看吧。反正边贸市场我们是去不了的，因为它是没有开的，因为疫情原因，去年1年都没有开，可能今年也不会开。就当地人跟我们说的，我们也往那边看看吧，就过去转一转。那边还有原始森林，还有一个寺庙，2个寺庙啊。我们就往那边去转转。反正来都来了，这边也不知道要去干嘛了。对面这边就是写着印方停车区，那边就是军事的边贸市场。是整个亚东都是这里被原始森林包围的呀。现在这里有一个边境检查，我们刚刚开到后面，这里是属于边境移民检查吧？公安检查，它是移民警察。然后他说再往前走的话是属于未开放区域了。我们刚刚经过的那个下亚东乡那里有个乡政府，然后那里可以去开一个证明，然后再回来就可以通过了。我们现在去乡政府看看可不可以开这个证明。应该开不到，应该开不到，开不到就不能去了。因为我们这个书上也说嘛，通常那个特殊时期的话需要再开一个证明才可以往在边境那边再走的，包括那边的中印边境，那个山口那边也是需要的。因为现在这个中印那个形势比较紧张吧，所以有可能我们是开不到的，开不到就算了。反正我们刚刚已经靠近，其实现在这些区域全都属于原始森林，如果实在不能去那边的原始森林的话，也没有办法，先去看看吧。我们刚刚去了下亚东乡政府，然后他说我们需要有旅游局的介绍信，然后才可以开这个证明。但是他说叫我们不用白跑一趟了，旅游局现在是不开这个介绍信的，因为现在特殊情况嘛，中印边境那个山口和这边原始森林那边都属于边境嘛，只有军队部队才可以过去，然后我们普通人都是不能进去。他说他们当地人都几年没有过去了，所以不能去也没办法。然后我们现在在路边看到有一个清代海关遗址，我们就转上来看一下。这里有个检查站，清代海关遗址也去不了，它也需要这个乡政府开的通行证，也可以理解，去不了我们就只能在亚东县城玩一下了。哎，没事啦，我们这边昨天过来海拔低，昨天晚上在亚东睡得很好，很久没有睡过这么好了，都过来睡觉了之前都是在4000多3000多海拔嘛，就从来这一段时间这1个多月没有比昨天晚上睡得更好的了。这里海拔低，然后空气也不干，这边森林嘛，就过来睡一觉也值了。这条路其实是去中印边境的，然后再搬上去有一个拿举寺。这里是下亚东乡我们唯一能来的景点，不用那个通行证的。其实再往前走多少公里啊？20公里。就是中印边境的，我们这条路，我们上不去了。这边真的就是森林很多，这边感觉空气好好哦，很清新，而且很湿润。就是都係森林呢邊。都不起，真是奇怪，这山上面海拔高一点，但是没有下面亚东县城那么冷下面好冷哦，风又大。饮水安全，这可以喝的水。可以喝啊。这间应该就是离中印边境最近的寺庙。
看着下面蜿蜒的山路，在那最下面就是亚东县城，都可以看得到。现在回亚东了，哪里都去不了，回县城玩一下吧。